安以轩陪儿女过圣诞，二胎已学会走路，错失汪小菲却嫁真富豪很幸福。12月25日，安以轩分享了儿女过节的有爱画面，附文称六六和娃宝祝大家圣诞快乐。兄妹俩都身穿红色连体衣，戴着圣诞帽发箍，十分可爱。让人非常惊喜的是，妹妹已经会自己走路了。娃宝站在圣诞树前来回踱步，迈出的每一步都非常小心翼翼。娃宝还被妈妈扎了两个小辫子，十分俏皮。安以轩婚后跟着老公从台湾定居在澳门生活，很多网友都大赞陈荣炼，一个身价以亿计的成功男人，却在圣诞节陪自己老婆卖萌，真的很放得下架子。让人不禁想到最近经常上热搜的汪小菲。台媒报道称，安以轩曾对汪小菲有过好感，但是还没捅破这层窗户纸，没想到大 S 和汪小菲就在自己的生日宴上一见钟情，并且闪婚。而安以轩嫁的陈荣炼才是真富豪，武汉疫情爆发时，他捐款1800万人民币和10万个口罩，安以轩还是从同事那里听说的，可见他又有钱又低调。反观汪小菲之前为某项目捐款了100万，张兰还专门录制一个视频宣传，差距不是一般的大。如今大 S 生了两个孩子，变回单身妈妈。而安以轩家庭幸福美满，生活真是时时有反转。